高雄十二月热闹滚滚，不费摇滚音乐嘉年华将在月中登场，用嘉年华概念串联音乐、艺术和市集活动，结合环保，为绿色低碳城市要尽一份心力。搭配打头阵的高雄追光记，会在中央公园用 LED 灯还有雷射灯，打造全台最高120公尺椰氮树，让十二月的高雄热闹活泼。启动点灯仪式，为活动揭开序幕。记者会上还有歌手现场演出。电话开始多，从不对我说，不习惯一个人生活。迷你门神、祈福灯，记者会布置的就像到时候的会场，精简版抢先看，让民众更期待。十二月十三、十四、十五这三天呢，就不费摇滚音乐季嘉年华，加上呢附近有一个戴天宫的这个门神的这个艺术，这个装置艺术的配合，所以呢把传统跟现代跟国际跟本土整个来结合的这样的一个音乐。不费摇滚音乐嘉年华有国内外歌手轮番接力演出，串起音乐、艺术和市集，也结合环保概念，为绿色低碳城市尽一份心力。在这个我们的这个中央公园的这个追光记里面呢，到时候用 LED 灯呢还有雷射灯呢，会打出呢一个全国最高的椰氮树，是高达120公尺哈。那么会有这个用 LED 灯呢做出呢全国最长的椰氮大道，1400公尺。除了音乐嘉年华将在哈马星登场，中央公园也有追光记，一连串活动要让民众在高雄感受欢乐的十二月。记者王一玉高雄报道。